煮滚了以后，地瓜、玉米、菇、红萝卜，还有准备要下锅的我们的挂菜，调锅要挂菜，因为这个很快熟，所以不用马上下锅。大约5分钟，我们的挂菜真的不用煮太久。当你稍微按压一下，到达你需要的软度的时候，其实它就可以吃了。差不多了。那里面有地瓜、挂菜、水果玉米，红萝卜，就是一个很棒的颠覆传统的麻油鸡，超棒。很嫩，很嫩哈，而且没有煮很久，真的很烫。完全没有没有那种纤维感，嫩。